收费150，你放了多少鱼啊？这个鱼也钓？那你看，那你要钓罗非，肯定要加钱啊。加钱加什么钱呀？那肯定要加钱啊，那个草鱼啊，那个青鱼随你钓。那如果说钓草鱼、钓青鱼，怎么回鱼嘛？也按3块啊。收费也是150。对啊。还是50斤上岸？还是以50斤上岸。那如果说我钓草鱼跟青鱼成绩怎么算呀？按斤算一样的。还是按重量去排？对。分1、2、3名。对。哥，我今天不会专门钓你的罗非，我今天短竿我一个都不抻，我就直接使长竿钓，行不行？行。成绩一会儿那家算。有效。一会儿称上见哥。不可能，34钓草鱼要影响你的气息哦，我说给你听。不哥，我钓罗非我害怕影响你的心情。没所谓的，我都。哎呀妈呀！啊，没说过这么好的位啊。那你说怎么办，哥？今天感受一下100多块钱的这种休闲的这种草鱼坑，这也是给大家见面的新的这个要测试的草鱼散炮。果味来一点，药酒来一点，搞定。水比的话，我们开成1比0.3。钓草鱼可比钓罗非省事多了，罗非还要开冷冻，这个就不用了，让它静置吸水。取一份打软粘，我这个是手握一体的，既可以做散炮，又可以做软粘，打的软软的、黏黏的、耐撞。OK。就我一个人玩草鱼，这岂不是跟煲汤没有区别？玩休闲草鱼的话，我们玩的是一个休闲跟刺激；那玩黑坑草鱼绝对是一个速度与激情。所以说今天的钓竿选择上非常重要。我今天的选择是悠然的6.3米2.5H 的啊，既护线又能打得起频率，3.0的大线。然后我拖的是2.0的子线，新关灯是3号，我们就一步到位，直接打6.3米了。然后上来就飞铅，飞个先飞半飞。因为草鱼大家都知道，它在活性好的时候，基本上在中上层去觅食，所以说浮漂的话，我调的是12目，钓2、3目，接口打黑漂还是打，宋目还是打。开始啦！哦，养鸡停喽，边抽窝边找底。哇，这杆子我第一次用啊，好轻盈，感觉要做抛，没问题。小频率先抽起来。现在目前罗非的口不像他们预期的那么狂。草鱼这边的话，因为养鸡刚停，我觉得窝子还没有系上，所以说我们依然保持住自己的小频率。走你！哎呦来了，我的天哪！哇！现在兄弟们啊，鱼浮是已经起来了，都在窝子里，但是还没有去追饵。宋目也凶你！哇！连中2条，连跑俩。哇，罗非，怎么搞？老板退票，我不钓罗非。哎呀，这就是钓草鱼的命嘛，兄弟们！上来2条草鱼全跑了，然后我的命中罗非，他就12点的走来了。手忙脚乱的，哎呀妈呀！钓草鱼的钓不到，钓罗非的急得不得了，窝里全是罗非。我推碗！哇呀！完了，完了，鱼跑了啊！跑了鱼跑了！妈呀，鱼跑了！鱼还在吧？不在了。啊，走你！挂一边去，耽误事儿。实在是瞅不清天了。现在这个鱼全在水皮上，我们连着跑那几条鱼都是，我就直接全飞。这个饵料不需要搓很大，搓的耐装耐涮，好入嘴就可以了。主要重点在我们的散炮上，散炮可以大一点。走你！这个鱼护真没经验啊，你们遇到的问题我全遇到了一遍。
这个是不是我的目标鱼啊？哇，这条草鱼还可以哦。呜呼呼呼！在这里摘钩，你要想跑了，我跟你说，今天我立刻马上收竿不钓了。可以漂亮，这哥一定是个老操手。哎呦！哎呦！哎呦！小奶青。漂亮！我第一次见草鱼在空中跳舞。这什么呀？这是我的目标鱼，这个才是。漂亮！肉货，大家都钓罗非，就我一个人钓草鱼，没想到今天草鱼开口。现在很多人都开始在换长竿了，但是我们这会儿频率要快，把窝子坐住了。看那鱼谁先上来。溜了。没事，换钓换器械。那条鱼不跑的话，有10来斤。不要遗憾，哥，不要遗憾。兄弟们，今天中4条，跑4条，我都无语了。任何鱼想钓鱼，兄弟们，他们都有窍门。我跟你说，今天这个打呲溜滑，我跟你说太难了。哦吼！我是正。手都给我溜抽筋了，还不上来。休闲鱼精打重量，啥鱼它都算。呀，一条小青青。哎，翻肚就对了，溜翻肚再说。来了，没事。漂亮，抄得好。呜呼，这条草鱼比刚才那青鱼还大。哎呀，这么大的草鱼，哦，还好我有防备。哇，他钓的全是罗非，窝里面全是那不正经的罗非，我非给他偷上来不可。我拉俩小饵，我还带我刚才那个炮。草鱼已经钓差不多了，它这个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水太浅了。对于草鱼来说，水太浅，有一点点不太舒服吃着。哎呀，一点经验没有啊！钓1条罚2条了吗？好的。哎呀，休闲的还是有意思，兄弟们！150块钱的票，你还想啥呢？虽然说今天跑一跑有点凶，但是真的很有意思啊！
我觉得第一个大家可以借鉴一下，草鱼它是比较窜的，我觉得大家不要离开钓台太远的。我今天好多鱼都在这里，它往近处障碍物上一冲，然后一缠这个铁管就磨断了。我跑了好多条鱼啊。看见好多。留下多少鱼？哎，别走别走，等一下我看能算着啊。耶，46.4， 46.4，兄弟们看我们今天钓这个鱼漂不漂亮？漂亮！哦呦，这就是休闲的乐趣，150块钱的收费啊，钓了46.4斤，爽！我今天这个要不跑的话，我跟你说，今天最少跑10条鱼有的。今天早上兄弟们虽然说连跑带上的，但是很过瘾。钓鱼是为什么？体验这个手感。庞老板是次要的，重要的是这个过程。给大哥忙活坏了，我去拿点，身上还有哪个地方有？送给你用。不用那么客气。真的，谢谢。这里边有一套冷冻，人家赶紧放冰箱里了。啊！真的假的？46斤啊！30多了。耶！哇，没有想到我早上随便摸了一下这个冠军，真的给他搞走了哇！好，谢谢大家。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2.5的。那个很轻嘛，我相信佩佩姐那个力量没有我们男的厉害吧？是。确实很轻，真的是。今天就是一个战术的问题，因为我们要这个草鱼饵料肯定要反复去测试。渔获说话，我们的任何一个产品都是在鱼塘边上去研发出来的。收。